常见故障及排除。发动机故障现象：不能启动或启动困难。原因一：盘动曲轴但不能转动，发动机机械故障。排除方法：大修发动机。原因二：外界环境温度太低。排除方法：选用符合环境温度要求的柴油、机油、冷却液，并使用发动机预热启动装置。原因三：燃油质量差，燃油中有水。排除方法：检查燃油排去水分或更换高品质的燃油。原因四：启动电路故障或马达不工作。排除方法：检查并排除蓄电池电量不足及启动器电器故障，更换坏损马达。原因五：喷油器、高压油泵、输油泵或限压阀故障，燃油滤清器堵塞及燃油管路进空气。排除方法：拆下喷油器进油管接头，启动马达，若出油有力，喷油器故障，调校或更换喷油器；若不出油或出油无力，则拆下高压油管泵进油管接头；若油管出油，则高压油泵故障，调校或更换高压油泵；若油管不出油，则拆下柴油进油管接头；若油管出油，则柴油滤芯堵塞，更换柴油滤芯；若油管不出油，则拆下输油泵进油管接头；若油管出油，则输油泵或限压阀故障，更换输油泵或限压阀；若油管不出油，则检查油管有无渗漏及堵塞现象，紧固油管接头，并进行油路系统排空气。原因六：进排气道受阻或有异物阻塞。排除方法：检查进气道及中冷器，更换坏损零件并排除异物。原因七：喷油正时不正确。排除方法：检查喷油正时，校正点火提前角。排气冒白烟。原因一：冬季发动机温度过低。排除方法：启动发动机先怠速运转3到5分钟，然后用中速将发动机温度迅速升高。原因二：燃油中含有水分。排除方法：清除油箱、出滤器和燃油滤芯器中积水。原因三：冷却水渗漏。排除方法：检查机油中是否有水，水箱注水口是否有气泡冒出，如果有，则气缸垫冲坏或水套破裂，更换坏损零件。原因四：喷油正时大。排除方法：检查喷油正时，校正点火提前角。排气冒黑烟。原因一：燃油质量差。排除方法：更换高品质燃油。原因二：进气量不足。排除方法：检查进气道畅通情况，空气滤芯清洁程度，紧固进气软管并更换空气滤芯。原因三：排气背压高。排除方法：检查排气管道是否畅通，排除排气制动阀片故障。原因四：喷油器喷射质量差。排除方法：校正或更换喷油器。原因五：喷油正时不正确。排除方法：检查喷油正时，点火太晚则校正点火提前角。原因六：增压器故障。排除方法：检查增压器，增压器进气增压效能下降较大，应更换。排气冒蓝烟。原因一：机油超量。排除方法：检查机油尺，放出多余机油。原因二：气门导管油封损坏。排除方法：检查气门导管油封并更换。原因三：
气缸串机油。排除方法：拆下缸盖，检查活塞环与气缸磨损情况，超差应及时修理。原因4：增压器串机油，增压器转轴油封损坏。排除方法：更换增压器。发动机水温高。原因1：冷却液不足。排除方法：检查冷却液面高度，不足补加。原因2：散热器及发动机表面太脏。排除方法：清洗散热器及发动机表面。原因3：散热器循环不通畅。排除方法：检查散热器上下左右温度，若温度不均，则散热器堵塞，应予以清理。原因4：节温器失效。排除方法：检查节温器安装处两端温度，若温度不一致，则节温器失效，更换节温器。原因5：风扇皮带或风扇损坏。排除方法：检查并调整风扇皮带，更换坏损风扇。原因6：水泵泵水量不足。排除方法：检查水泵磨损情况，更换水泵或磨损件。原因7：喷油提前角太大。排除方法：检查喷油正时，喷油太早，则校正点火提前角。离合器操纵系统故障现象及排除方法。起步发抖。原因1：分离杠杆与分离轴